咱们凯迪拉克车主一定要注意，新车提回家第一件事不是贴玻璃膜，也不是装汽车脚垫贴车衣，而是赶紧按一个出风口保护罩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先把座椅往前移，来到后排看一下，主副驾驶下面的出风口就这么直接裸露着，口子这么大，居然一点防护措施都没有。一不小心各种杂物，甚至鞋底的小石子都会掉进去。一旦掉进去，里面是弯弯曲曲的弯道，几乎就拿不出来，而且容易造成异响。我们可以安排一对出风口保护罩，它是原车1:1开模制作的，咱们直接对准套上去即可，无损安装，这样就不怕有异物或小石子掉进去了。凯迪大部分车型都有，有需要的车友们可以点开视频左下角看一看，还是非常实用的。